宜兰县某国中小学近日办理帆船跳岛环台活动，于昨日自金门水头港出发，由2艘帆船组成船队，船上既载有船员、师生共22人。在航经中部海域时，即有本队巡防艇在旁接护。在今日早上7点左右，船队进入轮尾湾渔港进行补给，其中1艘帆船搁浅于该渔港的航道上，因当时适逢退潮，为确保该船上人员安全，本队108栋艇立即释放救难小艇前往救援，于上午10时许将所有人员全数接驳离开搁浅船，再接驳至到另1艘帆船上，以继续本次的帆船跳岛环台活动。民众从事海上各项活动应多加注意各海域水文状况及气象预报，并备妥安全防护装备，以避免意外的发生。民众如遇有海上紧急危难情形，可拨打海巡118免费报案专线，或透过渔业电台等方式通报海巡署。海巡署接获通报后，将全力以赴进行救援工作，以确保民众生命安全。